好剧不怕晚，热剧我来看，欢迎来到嘟嘟看剧。今天给大家看一部狗狗被多次贩卖，在磨难中艰难成长，最后成为狼族首领的温情电影《野性的呼唤》。故事开始，巴克是一位老法官家里的狼狗，家里人对他都非常好。无奈园丁是个黑心的家伙，为了多赚一点钱，在半夜用食物骗走巴克，紧接着以低价卖给了狗贩子。巴克从此开始了颠沛流离的生活，吃不饱，还经常被打得遍体鳞伤。几经转手后，淘金人约翰和胡子哥买下了巴克，让他成为雪橇犬的一员。可领头犬却很不友好，经常咬伤其他狗狗，而巴克也成为新的被欺负对象。还好约翰和胡子哥及时阻止，这才没有酿成大错。毕竟雪橇犬的价格不菲，也是冰天雪地里的保命工具。一路上都是淘金人留下的踪迹，死亡的马匹以及数不清的人流。大家的梦想都一样，希望淘金成功，从此摆脱贫穷。途中，巴克和领头犬为了一只雪狐再次打了起来。一番血战后，巴克咬死领头犬，从此成为了这支队伍的首领。到达目的地后，约翰和胡子哥取得酬劳，然后来到酒吧消遣。无意中他们得罪了当地的混混，最后被下黑手，而所有的雪橇犬也被卖掉。夜里的天气实在寒冷，其中一个狗贩子不幸跌落，当场死亡。另一个家伙虽然来到了小镇，但也冻成了冰雕。至此，巴克的雪橇犬队伍成了无主之物。眼看无人认领，一个商人强行带走了他们。经过几天的休养后，巴克和兄弟们又被卖给了一对夫妇，他们也是淘金人，现在有了雪橇犬，立刻憧憬着出发去找金矿。可他们不懂得爱惜雪橇犬，一旦发现狗狗累倒，就立即开枪射杀，残忍的举动必将遭到报复。一群野狼听到动静，随即就追了过来，而夫妻俩也意识到情况不对，立刻掉头逃跑。可在这种环境下，他们怎么能跑过野狼呢？眼看就要被吃掉，关键时刻约翰及时出现，这才赶跑野狼，救下了一行人。可这支队伍实在冷血，刚刚脱离危险，又准备继续前行。可巴克和兄弟们已经伤痕累累，再也走不动了。这群人不管这一套，对巴克进行狠狠抽打。这一幕让约翰无比气愤，他拿出枪威胁，让队伍留下巴克，不然就给他们好看。紧接着，一行人继续出发，其中一个大胡子听从约翰的建议留了下来。不出所料，这支队伍没走多久就掉进了冰窟窿。约翰有心救援，可在这种冰天雪地里，救援根本无从做起。就这样，巴克又回到了约翰身边，在他的精心照顾下，巴克很快恢复了健康。这天，一人一狗上山砍柴，不料遇到了雪崩。虽然巴克及时预警，结果还是晚了一步，约翰直接被活埋。巴克奋力跑雪，无奈雪层太厚，根本救不出约翰。不得已，巴克立刻返回营地，拉着大胡子来到事发地，这才救出了约翰。一番休整后，二人也开始了淘金之旅。期间，巴克邂逅了一头母狼，这一刻他们相互倾心，并度过了甜蜜的一晚。来到小镇，那个无赖又盯上了约翰。一番言语上的交锋后，他和约翰打赌，如果巴克不能拉动500磅货物，那就杀掉巴克，而约翰也要退出淘金人的队伍，反之他将会永远离开小镇。赌约开始了，但500磅的货物实在太重，巴克试了好久也没能拉动。可他不放弃，一次次尝试，一次次努力，最后终于拖动货物，并缓缓拉到了终点。不得已，那个无赖只能灰溜溜地离开。这天夜里，一个印第安人盯上了约翰，很明显图谋不轨，还好巴克及时发现，这才吓跑了对方。可一个不小心，巴克掉进了山洞，谁也没想到这里竟然是个装满黄金的矿洞。这一幕让约翰和大胡子非常兴奋，他们找了一辈子，终于梦想成真。事后，在巴克的帮助下，二人将黄金全部搬了出来。清晨，巴克听到动静，于是一溜烟地跑了出去，原来是母狼在召唤他。这一幕让巴克非常高兴，和母狼尽情嬉闹，并一起回到了狼窝。更让巴克感到兴奋的是，母狼生下了他们的孩子。这样的事情坚定了巴克的决心，他决定留下，好好陪伴自己的孩子。可幸福的生活总是短暂的。几天后的清晨，巴克突然听到几声枪响，此时他明白是约翰出事了，于是奋力往回赶。没错，一群印第安人盯上了约翰，
他们想要夺走黄金。一番激烈的枪战后，约翰和大胡子不敌，最终倒在了血泊里。这一幕极大刺激了巴克，他冲上去咬死了剩余的印第安人。通过气味，巴克还找到了约翰，可一切都是徒劳，约翰早已停止了呼吸。这一幕让巴克既伤心又无奈。此时他对于人类社会再也没有丁点留恋，转身回到山上和狼群为伍。一段时间的磨练后，巴克成功当上狼群首领，从此过起了逍遥自在的森林生活。狗狗是我们最好的朋友，但它们也是有选择权利、独立自主的生命体，所以请爱护狗狗，不要为了一己私欲而去做伤害狗狗的坏事儿，不然必遭报应。最后，给那些不法分子一句忠告：不爱请不要伤害。好了，又到了给电影打分的时间了，1到10分，你会打多少分呢？喜欢我就关注我吧，我是嘟嘟，我们明天见。